所有的长辈们，爸爸妈妈，我的爸爸妈妈，父亲的爸爸妈妈，还有所有的亲戚，谢谢你们今天来，一同共襄盛举来，庆祝我们这个最特别的时刻，我相信有你们的祝福，我们将来一定会圆圆满满，很完美，白头偕老，谢谢你们。